跳跳就是太贵了，太贵了。我没有那么，我不是这种有钱人家的孩子，好吧？谢谢萝莉兰的喝牛奶 ，kiss you love。老鼠对时间的感知比较快，有这回事吗？有时候有人想追我，绝对不能约去海边。什么意思？有人想追我的话，不能约去海边。哦，因为不能玩那个吗？来追我了，来追我了那种，因为他追不到，我就超认真跑。坐公车很容易头晕，而且公车就是常常会有一种，有时候那种上下班时间人很多的时候，公车上就会有一股汗臭味，而且是那种很多人的汗臭味混在一起，超级闻了超级头晕，超级讨厌那个。不能约我慢慢散步哦，对啊，因为我走一走就会走到很前面。就像我之前不是跟姐姐一起去爬象山嘛，然后结果姐姐她爬一爬她就很累，她就变慢了。可是我就觉得也不是我故意不等她，可是我就觉得很慢反而会更累，就是你一步一步走得很慢你会更累啊，因为你就要花更多力气在支撑上面，就很慢很慢。可是如果你很快的话，就是马上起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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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是会比较没那么累。我觉得走得快反而不那么累，就是你走得慢的话，就是需要支撑更重。你们懂我说的意思吗？所以我不是故意不等姐姐哦，但是我就是会自己走很快，然后就是到一个定点，然后等她，然后我再走走走，然后再等她这样子。就是我没有办法走很慢，我会觉得那样更累，只好背姐姐走了。我背不动她啦，很可怕。但姐姐她跟她男朋友去，如果约会的话，她男朋友好像会背她，就是你知道，就是那种撒娇，哦，人家要背，然后她男朋友就会背她这样子。但是我怎么可能？我才不要背她，我又不是她的谁。我今天穿恐龙衣服吗？没错，我今天是恐龙。我很冷哦，很冷就是要穿恐龙装，这个很温暖。过肩摔，我应该会直接把姐姐过肩摔，背不动啦。而且爬山，象山真的很难爬哎，就是象山应该说它的坡比较陡，就是一阶跟一阶之间很陡，不像一些我爬很多山都是比较平坦的，就是有楼梯，可是楼梯跟楼梯之间大概就这样子，就是蛮平坦的，那样子是 OK。可是象山的坡很陡哎，我这我若背它真的太危险。记得我的衣服，这几天衣服都好缤纷哎，冬天就是要穿的缤纷一点、啊，虽然秋冬就是很多那种大地色，但是想要穿的跟别人不一样，就是要亮一点。这个外套就是恐龙啊，好可爱的。其实这个是我去年，去年吗？好像是今年夏天买的衣服。今年夏天买的衣服，就是好像是去年的囤货吧。然后反正我就是有在出清特价，就在夏天买了这件衣服，然后终于等了一个夏天过去，终于现在可以穿它了。一开始超陡，对啊，我觉得象山很喘哎，因为它的坡很陡，会特别累。辛苦踩点完了，而且那时候去还蛮夏天蛮热的。Hello， 加油，晚安。哎，喜乐兔妈，欢迎回来，好开心！你哪爬到石头上吗？当然有啊，没有爬到石头上，我怎么拍的照片？哎，很多人在那边排队要拍照，哎，所以就是不能待太久，就随便拍拍，然后就赶快换下一组人。怎么那么多人去爬象山 ？Hello， 夜雨苍生，午安。这个造型适合唱小鸡 BB， 之前不是唱过了吗？我肚子饿了。蓝平均晚安哦，对，很多外国人，我觉得去爬象山的几乎都是外国人。
人的话，谁没事去爬象山啊？超陡的，我爬过一次之后，我也不想再去爬。就是如果很久没爬，可以去一下啦。可是，就是爬过一次就觉得好累哦，太陡了。白熊的头贴很香。白熊，我怎么我的粉丝都怎么了？我的粉丝，我有这样吗？不是说饭水偶像吗？为什么我的粉丝们都开始那个出柜？怎么会这样？我没有，我性向很正常。你们为什么这样？头贴很崩坏，什么东西呀、啊？太懒了，不可以啊，给。你们跑活动都不懒呢、啊，怎么去爬山会懒？你们跑我们的活动都跑得那么勤劳，支持多元成家，我是支持多元成家没有错啦，可是，喝一下水。我喝水声音吗？我喝水是不是真的很大声？我常常被我姐说我喝水超大声，就是会有咕噜一声。你们有准备惊喜？什么惊喜呀、啊？没有听到，再喝一次。有吗？有听到吗？还蛮大声的。圣诞节会很忙吗？圣诞节不知道哎、欸，很大声，以为有罐头特效，其实没有。音乐好像比较大声，哎、欸，那等一下，音乐先暂停，给你们听我喝水声。谢谢新鲜柠檬的樱花。感冒要多喝水。多喝水，没事，多喝水，多喝水，没事。很大声，对不对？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有喉结吧。我觉得米粉们应该也跟我一样喝水很大声。我姐姐有试着，她就很好奇说，为什么我喝水那么大声？然后她有试着很用力的吞，可是就没有声音哎，就是觉得很奇怪，真的跟喉结有关吗？我好饿，我还偷吃牛轧饼。谷谷是谁？业配多喝水，业配保温瓶啊，业配保温瓶，这保温瓶超好用，一年四季都带着这个保温瓶。是不是这牛轧饼超好吃的？你看，这么厚，中间超厚的，我开吃了。Hello， 天天晚安，尼克晚安。好吃，小男生没喉结，男生才有，真的吗？所以男生变声期是因为长出喉结了，所以在男生变声以前是没有喉结的，是这样吗？牙齿很白，还可以啦。想吃米娜首度的牛轧饼，天天又不来。但是米娜不能去代言饮料啦，因为我真的超少喝饮料的，几乎不喝饮料。手摇我觉得手摇太贵了，还有不健康，所以我都是喝水。
可以代言多喝水，还有保温瓶，保温瓶也可以。哎，我真的是超棒的那个保温瓶代言人耶，因为我一年四季都每天都背着它，就是我没有带着水壶出门，我就会觉得很不安心。手摇冰水是什么？喉结本身没什么用，喉结跟变声不是有关吗？我蛮养生的，我是一个养生偶像。我就很希望自己活到100岁啊，但其实最近对活到100岁这件事有一点动摇。对，但是还目前还是没有要改变啊。对，蔡依林有代言洋芋片哦。你怎么知道蔡依林平常不吃饼干？我平常超爱吃饼干的啊，我是一个不喜欢吃饭，然后很喜欢吃饼干的人。这样其实讲起来感觉好像很不健康哎，就是我蛮喜欢吃零食的，但是我会克制，而且我吃的饼干比较多，就是我很喜欢吃那种五谷杂粮的饼干，对，就是比较有加一些燕麦还是什么的那种饼干，我喜欢吃那一种，但是如果像洋芋片那一种的，我就很少吃，就是。油炸的 ，Hello 贝贝午安，谢谢志伟哥真情告白，我活到100，杨雄要活到110，为什么？因为杨雄跟我差10岁吗 ？Hello 黄昏菊，萧玄要走了吗？萧玄，心痛的感觉，心痛的感觉，以前那个啊。校庆的时候都会卖啊，心痛的感觉就是人家就会好奇是什么，然后就去买了，之后去花了100块，然后就给你一瓶10元的水，然后就啊，这就是心痛的感觉。校庆就最爱这个啊，这个是超，就是第一次看到的人会被骗啦。可是现在应该大家都知道心痛的感觉是什么，应该就不会有人想买。白开水加干冰，加干冰还算不错的哎，很多连干冰都不加，就给你10块钱的水，卖100。对啊，以前我们学校就有啊，可是我是没有去买啊，只有听说有人去买，心痛的感觉，花了100块，只给你就是一瓶10块钱的水，但很心痛啊，就是有人会去买。Hello Miso 午安，真的有人卖啊，校庆的时候有啊，但是我们校庆，我们班级卖的都蛮正常的。我们班卖的都是一些什么，棉花糖，就是那种棉花糖串一串，然后沾巧克力什么之类的，好像就这样，就是蛮简单的东西。Mina 超可爱是怎么回事？因为我今天是恐龙，天天喜欢恐龙，男生都会喜欢恐龙吧？像我去年有去那个。恐龙展是在什么什么博物馆？台北市立博物馆嘛，忘记了，反正就是有一个恐龙特展，我不知道现在还有没有哎，那是长期展出的，搞不好现在还有哎。但是看恐龙展的很多都是男生很有兴趣，然后也有那种小朋友来看，那小朋友也是小男生就会超兴奋的，小男生看到恐龙就哇恐龙。小男生都喜欢恐龙啊，所以你们现在很喜欢你呢，因为我现在是恐龙，不是小朋友，就是男生，就算长很大，还是会对恐龙有那个特别感情吧，不觉得吗？下午上班要迟到，快去快去！橘子冰晚安。Mina 最喜欢什么龙？其实我对恐龙，我知道的恐龙并不多，我知道的恐龙就是那个以前的字典哦，因为我有说过我小时候很喜欢看字典，呵呵，然后字典的最后面有一个附录就是在介绍恐龙的，所以我很多知道的恐龙都是在字典看到的，它的附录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种，就不是百科全书，就是字典的一个附录，它刚好是。就是把所有恐龙写上去这样子，然后就知道好像有什么暴龙、剑龙，我好像有喜欢的
恐龙，可是我已经忘了叫什么名字，就那时候看图片觉得好可爱的。没有看字典的习惯，那那个是要看每一个字典不一样，有的字典好像前面是介绍花的，前面或后面就是附录的地方会介绍不同的东西，看你买哪一家那个出版社的。对，哦，字典，对对对，也有附国旗的，也有附国旗的，但我对国旗比较没什么兴趣，我对恐龙还有花都蛮有兴趣的。然后哦，我花也是看字典之后觉得就很喜欢郁金香，觉得它很漂亮。那你们喜欢什么恐龙啊？对啊，男生收集恐龙模型很正常啊，不管多就是多大都会喜欢收集这样的东西。Hello 阿蛋晚安。对，我很喜欢郁金香。因为郁金香有很多颜色。偷蛋龙，哎，我没听过偷蛋龙。偷蛋龙是什么？跳舞。恐龙讲到一半突然停电了，这跟恐龙有关吗？萝莉兰大江了，好可惜，今天不能跟大家一起吃晚餐，只能在这吃牛轧饼。谢谢瑞颖的玫瑰，霸王龙、甲龙。后头龙，你看男生玩对恐龙都很有研究。小薇晚安。窗户可能有爪子伸进来。你们相信真的有恐龙吗？宝丽龙是什么？星期五。哦，我星期五是中午直播是吗？最近一直搞错直播时间。恐龙都有化石，那你们怎么知道恐龙就是长什么样子啊？老高看太多，没有啊，老高就是，老高的话肯定他是相信有恐龙有外星人什么的，不然蜥蜴怎么来？都是推测的，对啊，恐龙的长相是人类想象出来的，所以也不知道他们实际长怎么样。鳄鱼是演化后的，我觉得鳄鱼好可怕。恐龙不是幻想生物，可是恐龙的外表是我们人类幻想的，不是吗？恐龙的外形是推测的，那搞不好恐龙有羽毛，你说不定。因为我不太算是恐龙迷啦。我对外星人比较有兴趣。恐龙是鸟类的祖先，所以那为什么恐龙会退化变成鸟啊？因为恐龙本来那么大只，感觉很厉害啊，可是变成鸟了之后，感觉就攻击性很弱了。恐龙可能有爆炸头，说不定哦。
最后一口，太大只不好生存，会变成鸟，不是？你们觉得是进化，不是退化？你感觉恐龙就很强啊，无所不能。可是鸟的话，现在就是感觉很多还被人类当成什么宠物养，就是只关在一个小笼子里。仓鼠以前也很大只，你又知道了。阿努那就要走了吗？谢谢杨公公的荧光棒。为什么 Mina 是变大只了？ Mina 有变大只吗？我一直这么大只，搞不好仓鼠以前跟大象一样大，我觉得不太可能，因为你看现在的老鼠都那么小一只。 Mina 是仓鼠界的 bug。 Hello 幻影战士到处浪，北极星午安。豚鼠是什么？ Mina 也是一直在进化的，但是我是自己努力进化而成的。哦，所以进化不一定是变强。So that's nice， 西欧库玛，你是生物教授吗？阿努纳奇，拜拜。Hello， 爸爸，你回来了。轩轩儿晚安。因为白熊住北极，所以他很了解大自然。这跟这有什么关系啊？水母变仓鼠，现在应该没有多少人记得我是水母了吧？谢谢幻影战士的樱花。我会说日语吗？会呀，当然会呀，もちろんです。等等，我有练习。在日本看到很多我，每次看到仓鼠的扭蛋都觉得哇，全部都好想要，好可爱。水母女还有 3.0 版吗？这个。以后再慢慢考虑。我已经不会画水母了，看到水母也会想到我，真的。我已经都要忘记有这个设定了，那没办法啊，大家看到我都会先想到老鼠啊，因为我的脸颊肉这么突出，然后而且我声音又很高，像花栗鼠。所以就会给人那个老鼠的印象，因为我还蛮在意这两坨肉的，然后就一直在想怎么样可以让它瘦一点，然后结果前几天阿 K 他就安慰我，也不算安慰我，他就说他觉得没关系啊，就这个脸颊肉他觉得是我的特色，不用太在意。他说因为他从来没有看过有人是长这样子的，他说是第一次看到有脸颊肉了，所以他觉得很有特色。然后我想说，他说他从来没有看过有人是脸颊肉长这样，那不就代表我长得很奇怪吗？这是安慰吗？不知道。阿奇是觉得这是特色的，可是我觉得他从来没有看过有人长这样子，感觉我好像长得非人类的样子，有点不对。在日本看到很多，真的。我还没有机会自己去日本，之前研修的时候只有在山上而已。阿奇一语惊醒梦中人，什么梦中人？我还是觉得我长得很
没有，我还是很在意这两坨肉。啊，萝莉狼都抱着白熊睡，我的粉丝怎么了？我的粉丝都怎么了？虽然现在是多元成家没有错，萝莉狼跟白熊抱着一起睡，呜，好没有画面了。很奇怪，是怪可爱的吗？可感觉就怪怪的啊，感觉就不是人类。爸爸，爸爸要吃醋了。超超，你怎么可以抱白熊呢？听了什么？没事，贵圈真乱。贵圈不是我的圈，是我的米粉们，我是正常的。九轩，九轩晚安。米粉都怪怪的，综合喵喵是米粉吗？应该是吧，因为你也蛮怪的。只剩憨憨是正常的，希望憨憨你可以坚持住，不要那个，不要被。不要同流合污，是这样用吗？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，要保持一股清流。我就是一直保持自己的清流的。你哪一直吐槽综合喵喵？哦，我有吗？我有吐槽他吗？我怎么没有感觉？我居然没有意识的就吐槽了综合喵喵，好可怕。Hello Bear， 午安，傻眼猫咪。猫咪傻眼，午安。你哪还在记仇？怎么会？我金鱼脑怎么会记仇呢？根本就记不住。哎呀，你哪只是在说实话，我一向很诚实啊。小孩子就最诚实了，小孩子才不会说谎呢。汉汉的胸膛早就被抚摸过，谁抚摸过汉汉的胸膛 ？Hello， 田中，晚安。你哪那么近镜头想要捏我的脸？帮你们捏。Hello， 阿爸，晚安。小孩的诚实是最伤人的，可是小孩子又没关系，就是小孩子讲话可以很诚实，然后如果大人被重伤了之后，也会说啊，没事的，小孩子。不懂事，就是很容易被原谅。可是如果长大了还那么诚实，不会看脸色的话，就会被人家说，哎，这个人很难相处什么什么的。所以小朋友是最好的，小朋友就可以乱讲话，然后又很容易被原谅。大人的话就不行，所以当小孩最好了。哎，谢谢小心恐龙追踪，谢谢小心恐龙的玫瑰。我是恐龙，我是 Mina 恐龙，你看。Hello， 喷火龙，晚安。今天怎么那么多恐龙？我穿个恐龙装吸引了那么多恐龙来。我们现在是一个恐龙的那个集会。阿飞，晚安。已经没有衣服穿了，已经太常穿这一套恐龙装了。童言无忌，对啊，小朋友就是可以乱讲话、啊，小朋友真好。Hello， 敏宁，敏宁晚安。所以总是很羡慕小孩子，但是我现在已经是大人了，不可以再假装自己是小孩。Hello， 海阔天空晚安。今天吗？今天我等红包发完，差不多就下播了。谢谢柳橙的玫瑰。Hello Kenta， 爸爸的名字李明，李明。首长要先吃饭，哎，首长整点吃饭是不是？不错，不错，可以整点吃饭最好吃。我的个性像小孩，对啊，我只是个性像小孩，所以这叫什么？这叫单纯，这不叫笨，好不好？诗雅，诗雅 ，Hello， 诗雅有在看吗？我才不是笨哎、欸，我只是像小孩，比较单纯，这才不是笨。
吃完是不是也要整点？没有啦，没有啦，只有要整点吃，但没有说。没有说吃完，就吃完也要限制时间量，也太辛苦了吧？很记仇，才没有。小孩时候没有乱讲话，现在长大都不能乱讲了。哎呀，真可惜。我小时候好像也不够乱讲话，可是小朋友乱讲话太多的话，会觉得这个小孩很，就是很难管。被整点控同化了，六点就会突然，明明就不饿，可是六点到就会觉得哦要吃晚餐了。好，你们都乱换头贴，你们这些讨厌鬼，天天最近都乱很大。什么叫乱很大？乱，你说跟粉丝乱来吗？什么？我在讲什么？不可以乱来，要乖乖的，好不好？大家，谢谢胖猫送我玫瑰，不好看，欢迎暂时换掉，不理你了。Hello， 坤坤，晚安。思雅没有犹豫就说咪娜，拜托他真嘿，一定是因为我脾气太好了，就是他应该是要讲一个，对，我知道思雅为什么会回答我了，因为他要讲一个就是你讲他很笨他不会生气的人，所以就是我。不是啊，如果你看到、哦、他那时候小青跟雷吉威，如果他说是小青或是雷吉的话，他们直接就拖鞋就飞过来，榴莲一颗就飞过来砸过去。可是我真是好好小姐的，你们说我笨没关系，我不会生气，我还会傻笑说，对啊，我很笨这样。你哪可以丢包子过去？丢包子为什么？肉包子打狗？私底下都拖鞋互打，没有啦。我打个比方，你哪的榴莲已经是定番了吗？拜托，榴莲超好吃的，好不好？榴莲这么美味的食物，欸、有人要砸榴莲，我很乐意接受、欸。哎，谢谢猫丸子追踪，被榴莲砸还不赶快把它剖开来吃吗？榴莲一颗很贵耶、欸，榴莲。外面一小块就一两百块，榴莲一颗砸过来，好说五六百块，还不拿来吃？哎呦，这不是知名粉丝，现年38岁的信伟大道吗 ？Hello， 谢谢你来看我的直播。在日本有看到假榴莲，什么假榴莲是什么？榴莲还有假的？煎恐龙很强，没有，怎么会？我又不是喷火龙，怎么会喷火呢？没有啦，榴莲是凶器哦。没事，你就先拿个保利龙还是怎么把它挡住，然后再剖开来吃。哦，模型的榴莲，哦，模型的榴莲，感觉还不错啊，又不会臭。什么？信伟喜欢天天哦，那天天干嘛要我救啊？其实我基本上还是鼓励多元成家的啦。对啊，信伟，所以信伟来不是来看我直播，是来找天天的哦。谢谢新建湖追踪。假榴莲适合贵，不会是那种软软吧？就是捏得很酥压的那种。哎，贵那种榴莲也太没诚意了吧？不行，我觉得不行。谢谢萝莉狼的红包，我现在才看到。谢谢红枫送我玫瑰，谢谢新建湖的玫瑰。我要开我的花花特效，我一直忘记开。这跟恐龙很配耶。
谢谢 Rex 的玫瑰，谢谢茄子，什么信伟对天天上下其手，感觉就很好摸哎、欸，因为天天很多毛，感觉就很舒服。就你们会不会啊？就是我小时候会看到爸爸长胡子，然后就会很好奇，就是说爸爸可不可以摸你的胡子看看，然后就会自己把就会把一根手指放在爸爸的这里，然后这样子磨，然后就觉得哦，好神奇的触感哦。所以后来爸爸就是刚剃完胡子没，就是然后长出来之后，然后就会这样磨我嘛，因为一开始其实好像是我自己自作孽，是我一开始好奇想摸摸看，然后后来爸爸就以为我很喜欢，然后就会这样子用他胡子磨我，很粗的那个胡子，对，没有就很好奇啊，就像你们看到那个黑人，你们看到黑人那个卷卷的爆炸头，不会很想摸摸看吗？就是那个触感是怎么样，很想要摸摸看。天天开摸手会，感觉就很好摸哎、欸。为什么天天的手心也有毛吗？手毛？国术以后为什么会找国术？你有问过人家的感受吗？你要问人家同意才可以好不好？我是有经过爸爸同意才那个的。哎，是不是有胡子的人都会习惯做这个动作啊？就像有眼镜的人就会一直这样，就算你没戴眼镜还是会一直这样，就是想要推什么东西，然后胡子也是，就是想事情的时候就会这样。嗯，我想想，谢谢好妈吉追踪，莫吉莫吉。孝贤没看过孝贤留胡子哎。刚剪头发会一直摸刺刺的地方，是不是很酥呀？眼镜的动作很中二，会吗？中二是这样吧？阿奇的姿势，习惯动作改不了。还好，我没有什么习惯动作，我也没有什么口头禅。如果真的要说我有什么口头禅的话，是应该是可恶吧？对，最常对粉丝讲，可恶。剪完头发很舒呀，应该说剪完头发很清爽，剪完头发很清爽。Mina 的舒压方式，舒压方式有很多啊，还有那个按那个什么，那叫什么？就是你送东西，他会怕你那个压到，然后就会有一颗一颗可以按你那个泡泡，那个叫什么泡泡纸吗？是叫泡泡纸吗？那个超舒压，气泡纸，那个很赞呢，超喜欢，小时候超喜欢按那个的。一边按，小时候会，就是一颗一颗按，然后还会想要试着一次按很多，就会把它折起来，然后卷起来，然后这样，可恶，然后就会有声音，就是用转的，然后会有超多声音。哎，你们有这样玩过吗？那个气泡纸这样用转的，可恶，就那种感觉，感觉要去做大事的样子，其实只是气泡纸，超疗愈的，用转的很浪费，但就是想要这样玩嘛。Hello， 猫丸子。最常跟 Mina 说的是 Mina 超可爱，谢谢，谢谢。气泡纸是西西，为什么？你们常常按西西吗？剪完头发，女同事都会一直摸你的头。爸爸是小孩子吗？小孩子才会被摸头啊，就是看到小朋友都会想要摸他们的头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就是看起来就是很乖，看起来很乖，就是想要摸头，或者是还是因为看到比自己身高矮的人就会想摸头啊。因为像我现在那么大了，如果不是看到小朋友也不会去摸头啊，因为我太矮了，很难摸到别人的头哎、欸。小孩会扒头，小孩子扒头。不行啊，小孩变笨。
有一种 app 就是模仿气泡，但是我好像知道那个，但是还是没有实际按压的疗愈。谢谢杨兄的 love， 就是没有实感啊， app 怎么样就是没有实感。当兵剃平头被摸，被谁摸？长官吗？长官会让摸平头？长官应该不想摸了吧，每天都看到一堆平头还想摸。谢谢田中的 kiss 猪猪。几碗豆游戏吗？ Hello 白象晚安， JK 晚安。拔不到妹就拔头，也太心酸了吧，那也要有人要拔头啊。但是很多人不喜欢被拔头吧，谁喜欢被拔头啊？有些人都不喜欢被摸头，有些人被摸头会生气。集气泡纸做大事，以为要做大事，结果超弱。长光摸不一定是因为光头的部分，那是为什么？我喜欢摸别人的头，我还好，其实我还好，因为小朋友的头，说实在我也不是很敢摸，就小朋友的头很软，你知道，有时候摸我都觉得哇塞，他头要凹进去了，我就很怕自己，等一下他头真的凹一个洞进去怎么办？就我要对那小孩未来负责哎，怎么办？我不敢乱摸。小婴儿我也不太敢乱抱，就感觉一抱我就觉得哇塞，他骨头要散了，我就很怕我要赔偿什么，我觉得很可怕，那小朋友就软趴趴的啊。谢谢 JK 的与你相遇，哎，这是羊驼哎，羊驼。谢谢 JK 的人气闪亮圣诞树，闪亮的圣诞树。有些人不喜欢被摸哦，我以前有同学也是很不喜欢被摸哎，就是被一摸头他就会生气，他就会不要碰我头这样。哦，不是，还有人不喜欢碰肩膀啊，不要碰肩膀。不能乱摸，不能乱摸，摸之前先问一下好不好？那有些男生好像很喜欢摸女生的头哎。我姐姐有跟我说过，就是有男生想要摸她的头，她都会躲掉，然后她就说很不喜欢别人摸我的头，一直想要摸我的头。如果是米娜摸都可以，但是我也不能乱摸粉丝的头啊。虽然你们头应该不是不会按一下就塌掉吧。Hello， 介绍一下，哎，最后一个红包了，大家，我是 AKB。48在台湾的姐妹团 AKB48 Team TP 的潘志颖，可以叫我 Mina。 然后我们即将要推出我们的第三，我干嘛大舌头啊，大打结，我们即将推出我们的第三张单曲，叫做看见夕阳了吗。然后在12月21会有我们的新歌的发片记者会，然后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们哦。然后也要记得追踪我的 IG， 我的 IG Mina 0728，谢谢大家 ，Mina M I N A 0728。握手会变摸头会，那你们前一天要洗头哦，不要那个3-4天不洗头，然后摸头，哎呦一摸，哎呦手都是油啊，发油。帅哥摸头叫摸头啥？不帅的就，哦对啊，就是现实的社会啊，姐姐就是这样啊。帅哥摸头他就心花怒放，然后如果长得不是那么好看的他就不喜欢，太现实。不过我也不喜欢别人摸我的头，因为摸我的头感觉好像我很像小朋友一样，虽然我的个性是蛮像小朋友的，可是你也不可以就是如果私底下还好，可是如果很多人说你这样摸我的头的话，就感觉我真的是小朋友，我就会就爱面子，就是人不要很多的时候你可以摸，可是如果人很多的话你这样摸我就觉得好像我很小朋友。但是我还蛮常被阿 K 摸头的，阿 K 可以，因为他是主人，因为他5岁还没有。
你们要洗头，我才要摸哦。你们要洗头。对，狮子座太爱面子了，真是的，爱面子是活得很辛苦。给米娜摸前先跑两圈，好冷哦，然后最后一堆汗，对不对？酒精喷头，哎，对耶，如果真的有摸头会的话，要那个进场之前要先用酒精消毒，头发喷一堆酒精，然后进来。那我建议你们还是都戴爆炸头好了，不然就光头，干洗头。那这样子，如果你来很多次，就要一直被喷头、欸，哎、欸，那你那天回去就不用洗头发了。隔壁排的在洗手，米娜排的在洗头。那你们都戴爆炸头啊？爆炸头至少没有那个油的问题。七七可以摸我的头吗？七七可以啊，可是七七不会摸我的头。会掉头发，酒精喷在头发，我感觉好像不太妙哎、欸。光头有比较干净吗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光头感觉很油哎、欸，因为光头都会反光，哎、欸，好刺眼。这样去几次握头会，摸头会要秃头了。摸头会，干洗头，其实干洗头很贵哎、欸，我之前就是。因为夏天那个刘海很容易崩掉，然后我就想说要买那个干洗发，因为我看我同学都有，就是上完体育课他们都会喷那个干洗发，感觉很好用，然后我也想用，就好像一罐要300-400块，还是500块，反正超贵的，我想说哇塞，一罐洗发精才多少钱，我喷一个干洗发那么贵，还是算了。摸久就变地中海秃头，还是不要乱摸头啦。主要是玉米淀粉哦，你说干洗法吗？上学又很专业，因为体育课上完后面还有课接着的话会很不舒服啊，特别是夏天的时候。我是没有用过干洗发啦，那个太贵了，还是算了，我用清水洗就好了。罗莉囊不太算是长发吧，因为罗莉囊这两边不是都剃掉的吗？小倩的头发感觉比较热哎、欸。以前没有听说过干洗发吗？现在感觉蛮普遍的吧。超超以前的头发很长，真的哦，所以现在是怕热，所以把旁边剃掉。学生直接夏天运动完都直接去洗手台洗手，去洗手台洗头。日本的动漫好像蛮常看到的，而且会直接那个水是这样喷上，然后洗脸，然后顺便喝水这样。而台湾的水不能直接喝。但我不喜欢直接那样子洗头哎、欸，因为就不会干呢、啊。小千在 ，Mina Concert， 等下 Mina Concert 还是 Mini Concert？Mina Concert，Mina Concert 是那个专举办给 Mina 的，叫 Mina Concert。快6:30了，对我差不多要来念个排名了。然后就准备吃饭了嘛。Mina Concert 只有 Mina 一个人，solo。头发湿湿的会蛮性感的，有吗？那是微湿吧？不是最近会有流行一种那种，就是看起来就是好像刚洗完头的那种头发，可是那种头发男生好像都不是很懂哎、欸。都觉得哈，为什么头发都不吹干？有准备要吃什么了吗？还不知道，想要吃比较好下咽的东西，然后有汤的东西吧。感冒，喉咙不太舒服。那来念排名哦，今天的第13名是茄子，谢谢茄子。第12名是田中，谢谢田中。第11名是小千，谢谢小千。粥吗？可是其实我没有很喜欢吃粥哎、欸，而且不知道为什么那个粥，
外面卖的很贵，外面卖一份粥可能要七八十块，太贵了吧？这只是粥而已，我在家煮粥成本才几十块，外面要卖七八十块，那我还是去吃便当好了。天天凑不到三个、哦，没关系，一定凑得到的啦，不急不急。第十名是尼哥，谢谢尼哥。第九名是浩浩，谢谢浩浩。哎，浩浩今天好像比较少讲话哦，应该在上班吧。第八名是志伟哥，谢谢志伟哥。米粉汤好像也还不错。要早点回家，我也想，可是没办法，今天有练习。第六名是夏儿，谢谢夏儿。第五名是阿尼，谢谢阿尼。第四名是阿基拉，谢谢阿基拉。第三名是希罗库玛，谢谢希罗库玛。第二名是孝贤，谢谢孝贤。第一名是罗丽兰，谢谢罗丽兰。谢谢大家哦，然后谢谢爸爸帮我打排名哈，谢谢早餐王，谢谢大家。那大家去吃饭吧，我也要去吃饭了。大家拜拜。嗯，下一次直播是星期五中午哦，是中午哦，居然是中午，好久没中午播了，是吗？没记错。大家拜拜。居然是中午哦。真的，怎么会是中午啊？好，那礼拜五中午见哦。中午再上课哈，没关系。那大家假日见，还有后天见。拜拜，谢谢平头的抉择的樱花。要改时间？没有没有，中午见，星期五中午十二点见。拜拜。拜拜，国义哥拜拜，杨公公拜拜，萝莉老拜拜，孝贤拜拜，空空拜拜，憨憨拜拜，平头的角色拜拜，猫婷拜拜，拜拜和景喵喵拜拜，田中拜拜，阿基拉拜拜，阿丹你就拜拜，乌尔夫晚安，虽然还不是很晚啦，好啦，大家拜拜，一卡拜拜，天天拜拜。关喽。